勾就好，点完直接打勾就可以了，这样可以吗？这样代表什么意思？你看一下，我左手原点在这里，对不对？那零点图的原点呢？你赶快移加吗？对不对？都是同一点，这等于是整个环境，因为第一个本体环境是跟左图是完全一样的。那其实你绘图过程中都在哦，都是在零件底下而已。OK， 好，这是一件。那其他零件呢？你当然可以以此类推哦，以此类推，然后把它放进来。哪里去了？好，你可以以此类推，把零件那个放进来。那标准先等一下哦。好，那当然你可以一件一件放，或者是你可以按Shift键有没有？按Shift键同时选，就同时选有没有？就同时放进来。只是放进来它会一个一个慢慢开而已啦，看到没有？开进来的同时，你可以先注意到哈，它这边会有一个，它会照你看选顺序一件一件放，啊，会有一个快显光表在这里 ，XYD， 你可以转角度。假设你这零件是要转90度的，没有？你可以先转一下，不然等一下装起来可能会正反向哦，会得病，而且都该去改嘛，对吧？好，你可以直接选，那这应该沿哪个走？刀口向下嘛，对不对？刀口向下的话，应该哪个走要旋转？啊？一定起来，力吧？看这里，画下啊，那我看底下这个图示哈，这个图示，这一走，啊那当然就转了，它就巡回而已啦，对不对？那第二件，这个先随便嘛，这个它，第三件这个还好，如果你要转推子转就转嘛，那个球这样可以嘛 ？OK， 就一件同时这样同步放进来，那当然你可以一件一件放，这是一个方式，这样可以吗？那不然你也可以这样做哦。假设这个球不放好了，你也可以跟那个，好，你可以跟档案总管结合在一起，这档案总管嘛，对不对？你也可以从档案总管直接拖拉进来就可以了。只是进来的话，它没有那个旋转动作，就只要当转点右改二啊，就单个需要，这样 OK。好，那几个动作都可以先完成起来。那进来的话，就可以开始做组装动作。那当然组合的话，组装动作的话，在它指令就一个而已啊，就这一个结合。好，再结合。那这是像我讲，这是手动啦。啊，这是手动动作，就是它基于你条件跟我在画草图一样。假设你判断给它的时候，它自动，假如像这样子好了，我这个面跟这个面会有什么关系？然后先帮你选，你再先确定他选的对不对，这样是可以的。他选的应该大部分都可以啦。啊，所以说你比较特殊的需求，所以不要他的这样子而已，他可能会帮你做预知判断动作。就是选面跟面啊，线跟线啊，或者是线的图上的或已知草图啊，已知做图面什么都可以用。好 ，OK， 都可以用。好，就看你条件而已。那好，就打勾这样就好。好，就会讲像打勾，它就只有顶多上下嘛，就看你锁住几个自由度啦。可是上下也要上下锁住嘛，所以它可以怎样？它还可以转啊，对不对？还有做旋转动作，那其他以此类推啊。那其实你做好动作的话，它会摆在最底下结合这里，它会有一个往动刚才加的动作都加上去，反正你加什么，它这全部都自动加。那或者你选零件也可以，这个零件上面这边也可以多一个结合的条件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这样去选的时候又太辛苦哈，会太辛苦，因为只要有条件，你就可以去做修改、做删除一些动作嘛，对不对？这样，只要零件多的话，你这样去选会很辛苦哦。所以比较建议的做法，就是比较后面的版本的做法，就是说你就选零件，这一个手动结合，这个检视，什么意思？你选检视的话，它会把这个零件目前的条件是哪些，它会跟你讲，而且它图示就马上秀给你看。这个动作，这个条件对不对？是哪两个零件要做的？然后两个配合键嘛，
颜色就区隔出来，表示走的这个面跟本体的跟底座的这个孔面，对不对？这条件是这两个的结合条件。好，那当然你可以直接选方向啊，但或者你也可以直接按右键直接编辑也可以。你重新自己又回到这边来嘛，好，你可以自己给它的条件 ，OK。好，是建议一下用这个去改会更快一点。好，这个其实当然这真是看你的使用习惯而已啦，看使用习惯。好，或者是像刚才的这个不要嘛，不要就删掉就好了 ，OK。好，就直接删了，不用从这里零件再找，从这再找，因为这多其实多到可能是一堆哦。好，这是一个方式。那其实比较建议的方式啦，建议你不用每次都开这一个啦，因为变成要按，然后跟你说用完再关掉嘛，对不对？其实最快，这是比较习惯的方式，有没有？还是你可以直接拖拉着按着，哎，其实倒建议这种做法哈，反正这个面嘛，对不对？你看掌中线跟这个面，就两面同时选，可以干什么？这边，谁看？这个是什么？不相是接了吗？就快点功率表嘛。这时条件满足的时候，跟你在选接着指令一样，你就直接选什么？重新就好了嘛。你的 toggle 啊，你可以不用下指令了，就直接选你要的面跟面接间就可以，好不好？那其实，在选择过程中，其实要建议一下哈，我会把这一排打开，叫选择列序，放上一堆，哦，不用担心了，你常用大概才用没几个啊。好，什么意思？因为其实你在选的时候，最常选到是什么？面嘛，面跟面嘛，对不对？可是假设你不开的时候，你有可能会选到什么？点啊、线啊，对不对？现在选到线啊，对不对？可能选到点啊，变可能选到很多你可能不是我们要的，啊，不是我们要的。所以建议一下，你可以把这工具列这边呢，这个选择滤器打开，一般的话就在最底下了。选择滤器什么意思？像这样，我只要让它过滤，你要点线面嘛，对不对？你不点的时候，它全部都可以选得到。假设我只选择面好了，你可以看游标旁边都有符号，一个漏斗，对不对？这里常常只是说啊，我这里去777对不对？